这是市民张先生前不久在街头接到的宣传单，上面写着进行根运能治疗前列腺炎等多种男性疾病。你为什么想到这里去呢？正好我有这方面的问题，看到这个单子就想去试一试。张先生根据宣传单上的地址来到长沙八一路某酒店七楼的一家名叫国尊会所的休闲场所，这是张先生在房间里用手机拍摄的镜头。画面中，坐在一旁的女子正在给躺在床上的顾客进行根浴。令人惊讶的是，所谓根浴竟然就是由女服务员对男性的隐私部位进行清洗。张先生回忆说，清洗过程就是一台仪器和一瓶矿泉水，并没有用任何药物。怎么给你洗的？就是一台机子和一瓶矿泉水啊。一瓶矿泉水加上一台仪器加上一名女性服务员，便开始了所谓的根浴，还宣称能治疗多种疾病。但张先生表示，并没有发现自己的身体有任何改善，可是买单时却被告知要298元。你为什么不让男的给你洗呢？他哪里是女的？难道你不会觉得难为情吗？我也是想试一下看有没有效果。虽然张先生没有感觉到任何效果，服务员却声称一次两次很难有效果，建议张先生多来几次，成为他们的会员。但张先生认为，这种所谓的保健根浴根本就是一个骗局。真相大直机记者杨卓、张继良、郑声波报道。一瓶矿泉水，一台机器，还不知道这个机器的作用和功效如何，这种清洗办法就能达到保健效果呢？更何况提供服务的人完全是20岁左右的异性，也就是女性，那么这种行为又是否涉嫌是提供色情服务呢？我们继续来看记者调查。这就是这家休闲会所四处散发的广告，上面不但大肆宣传所谓根浴的疗效，甚至还在四处招募会员。根据宣传单上的地址，记者找到了长沙八一路的某酒店内，一进酒店大堂便看见写有国尊会所几个大字的牌子。记者乘电梯来到了七楼。这个怎么洗啊？因为我们国妇理解科学法和分为原理，就是和我们一个过对一个专业。前台的接待服务员绝口不提根浴二字，而是以锻炼代替。在墙上的价目表上，记者惊喜地发现，这种所谓的根浴价格有从298元至上万元不等。就是你看啊，是没有添加任何药物的。像我们运动1分钟左右，它可以勃起，然后是勃起30分钟，自己平时的话达到一个时期，能够锻炼的话呢，可能从6到10天，经常锻炼的话还是可以达到一个持续时间，甚至最低。你说的吗？这个效果的话是零头，就是自己体验得到的。多少钱？我们3000的洗发。当记者问到通过这样离奇的洗浴是否能够达到会所所宣传的效果时，服务员却打起了马虎眼。效果好不好呀？你这个满意？所以自己做过吗？服务员极力向记者推荐办理会员卡，并称做一次效果不明显，如果办理一张上千元的会员卡一定能达到保健效果，而一张顶级的会员卡价格达到上万。几分钟后，进来一名穿护士服的年轻女子，手里拿着一瓶矿泉水和几袋一次性的用品。我们这个今天有衣服，这个就是水啊。对呀。那买什么东西？仪器。就这个了。你不用啊？不用啊，挺管用的嘞。啊，这个是你的接盘，你还要记住，你要到健身房洗手间，因为做锻炼的话，一个小时的时间用消耗比较好。你不用怀疑，做出来效果挺好的。清水洗根能壮阳，记者真是闻所未闻。其实声称他们都是中国性学会培训出来的专业性保健技师，他们主要是用机器和一瓶矿泉水。